my dear friend. James. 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戴娜姐姐，欢迎来到《跟我走走》这个节目。刚才大家看到的是一个电影片段，名字叫《六福客栈》。有些人看过，但我相信没有看过的更多。这个电影取材于人物传记《The Small Woman》，主人公的中文名字叫艾伟德，他曾在上世纪30年代到这里传教。期间做了很多了不起的事情。1958年，好莱坞以他为原型制作的电影《六福客栈》。这部电影获得了多项奥斯卡大奖，所以我希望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去看看。而今天，我们就一边看电影，一边拜访当年的六福客栈。不过，在开始之前，我想说明一点：当年由于种种原因，电影的很多背景设置都不正确。比如，艾伟德第一次到这里时的方向应该和我现在一样，由东向西，但电影里却是由西向东。还有，在他第一次到六福客栈时，并没有爬坡进城门，而是先进了这条小街，然后一直往前。让我们走。这条街很长，可见当年这里十分繁盛。这个是上世纪80年代拍摄的这条街的照片，应该和艾伟德第一次到这里时的情况差不多。他应该对这一切很新奇，因为当时这里和他的老家完全不一样。而且他到中国后，很快就被派到了这里，没有去过太多的地方。据说他一下子就喜欢上了这里。但他到了这里，他就停下来了。在这里，电影里最大的一个 bug 就出现了。电影里，他首先看到羊城老县城，然后爬坡穿城门，之后进到县城内，最后到了六福客栈。但实际情况是，他当时在这里就停下来了，并没有看到县城，也根本看不到县城。然后他向右转，进入这个小胡同。而之所以会这样，是因为六福客栈根本不在县城内。
故事的发生地古阳城县城，位于中国中部太行山脉的东南端。自古物产丰饶，人杰地灵，有很多美丽的故事和传说。只是六福客栈并不在县城之内，而在东城墙下面，距离东城门很近，大约只有300米。这是一条十分普通的小胡同，但有着很深的文化积淀。请大家看这个院子，以前不是寺庙就是大宅子。这个门楼很有些阿拉伯风格，还有这2块下马石，据说来自于一位古代将军。艾伟德到了这里，再次停下，然后往左转，最后到达终点站。请看这匾额，六福客栈，戈拉蒂斯·艾伟德故居。请大家注意这里，旧耶稣堂院，什么后巷6号。于是问题出来了，这里究竟是教堂还是客栈？还是说既是教堂又是客栈呢？电影里，艾伟德直接进了六福客栈，然后在这里遇到了劳森太太。之后他的大部分活动都在客栈内，好像客栈就是教堂。 Are you Mrs. Lawson? Yes. You're Gladys Aylward. 可实际情况是，这里根本不会是客栈。之前我在这里打听过，很多老人叫它孤儿院，也有人称它为耶稣堂，说明它肯定是一座教堂。而更重要的，信基督的绝对不会把教堂用来经商办企业，这是个原则性问题。感兴趣的可以看一下圣经，4福音里都有说。还有，这种结构的房子完全没办法做客栈，几头骡子就把地方占满了。至于更多情况，来，摄影师，来一下。很典型的老式北方4合院，而且并不大。这里有几张照片，这张是20年前拍的这个院子的局部，北边明显已经改装过。这张是劳森太太出殡时的照片，拍摄时间为上世纪30年代，就是在这个院子里拍的。这位是当时的艾伟德，这是艾伟德年轻时的照片，拍摄地点为伦敦。而这张艾伟德和劳森太太的合照，劳森太太明显比电影里的要老。关于劳森太太，我想说几句。Are you Mrs. Lawson? Yes. 劳森太太是一位十分了不起的女人，她很早就随丈夫从英国来到中国，并在丈夫死后独自来到这里，之后建立了这座福音教堂。But there's never been one in one chamber before, nor any white person charms it up. Even see our grubby palace. 这座房子是租来的，因为他自己也没有什么钱。早期的新教传教师
大都很穷，但不是不懂得赚钱，而是他们对金钱的态度。对于他们来说，骆驼穿针眼的事情并不是随便说的，虽然做起来确实困难。关于劳森太太的死，电影只简单提了一下，而实际情况则远比电影里讲的更加令人唏嘘。那么到了这里就该问了，六福客栈究竟在哪里呢？顺着我指的方向看，这里就是这里，这堵墙后面就是六福客栈。这就是当年的六福客栈，确切地说是客栈遗址。这张是客栈的形制图，后面是耶稣堂。六福客栈原来叫八福客栈，是电影把八福改成六福。而劳森太太之所以在这里开客栈，是因为这地方原来闹鬼，闹得还很厉害，所以劳森太太只付了一点点钱就租了下来。真信上帝的不怕鬼，这是真的。I have to order to the mule drivers. What shall I say to them? Oh, I tell you. 没有把声，没有 get 到，我们讲故事，好啊，来呀。We have no bugs, we have no fleas. We do have stories. Good, come. Now start. 没有把声，没有把声，没有 get 到，没有 get 到，我们讲故事，我们讲故事，故事，故事。没有跟到，这个地方去。我们讲。好啊，来呀，来呀。好啊，来呀，来呀。没有完事儿，没有睡觉。这里就是当年艾韦德拉客的地方，而斜对面就是六福客栈。当然，现在已经被全部挡住了。他就是在这里喊：没有必死，没有个早，我们讲故事。在阳城方言里，必死是臭虫的意思，个早是跳蚤。其实老杨说的这3句阳城话也很不标准，我刚学过，让我说一遍。没有别死，没有个早，我们讲不对，再来一遍。没有别死，没有个早，没有闭上，没有个早，好了还能听书。牛。除了开客栈外，电影里讲了很多艾韦德的事情，收养孤儿，帮助政府解放小角，平息监狱暴乱。这 Small Woman 里讲的更有意思，更有史学研究价值。之后，日本人就来了。
侵华期间，日本人在这里犯下的罪行远比电影讲的更恐怖。除了无差别大轰炸，还进行了至少2次灭绝性大屠杀。这些暴行罄竹难书。当年的艾伟德全力救助伤员，收留战争遗孤，和中国人民紧紧站在了一起。除此之外，他还为抵抗部队收集情报，并因此负伤。最后，他甚至利用自己的特殊身份向世界揭露日军的暴行，为此日军对他悬赏通缉。这些事电影里有的说了，有的没说，尽管说不说都一样。不过作为传教士，他却有些不合格。他在这儿前后待了大约8年时间。据考证，即使是耶稣堂最兴盛的时候，信徒也没有超过100个，其中大部分还是前人的成果，这个成绩并不好。他不辞劳苦，四处奔波，做了很多大事好事。可相关资料显示，上级教会对他的认可度并不高。尽管这也不能怪他。在他来到这里之前，这里已经有很多本土化的宗教，他们大都树大根深，根枝千年，已经完成了深度融合。而他要传播的则是一个完全不同的信仰，无论价值体系还是认知方式，都和之前的有很大不同。很多东西不要说认同，就连理解都困难重重。在 Bethlehem Jesus 出生的那一天，天上出现了一个星，这个星把几个聪明人领导主义。 Are they listening? I can't tell. 比如劳森太太的死。电影里讲的是，他有天在六福客栈不小心摔了一下，结果很快死去。但实际情况是，事发地并不在阳城，而在邻县的一个客栈。那个客栈的2楼没有护栏，导致有天晚上劳森太太出门时一脚踏空，从楼上摔了下来。当时周围人以为他马上就要死了，所以把他放到了煤堆上，等他咽气。而最少6天后，艾伟德才找到了他。在此期间，劳森太太一直在户外躺着，偶尔能得到一口水，但饭食没有的。所受的煎熬非常人所能想象。这次受伤给劳森太太造成了巨大伤害。2个月后，她在耶稣堂去世。这种死法对基督徒来说十分正常，甚至不值一提。但对于当时乃至现在的中国人来说，却很难接受。6福中的一个就是善终，而这种死法明显不是服用。两者之间的裂缝看似轻微，实则巨大，所以想让人信上帝跟耶稣确实不是一句话的事。除了上面说过的，电影中还有很多和事实不符的地方，
比如电影里客栈提供的主食是大米，但本地人吃大米是很晚的事。还有，电影里的客栈看起来生意不错，最少人气够旺，但据艾韦德说，除了日常开支，基本没有剩下的。但最失真的还是这个鬼佬。艾韦德的生命中根本没有这号人物，更不要说和他谈对象。据说艾韦德对此很不满意。不过电影就得这样演，不然没法看。很抱歉，原本想带大家观光旅游，看看风景，结果却让大家看了一部电影。尽管这部电影也很不错，最后的问题就是，无论耶稣基督还是艾韦德，他们来到这个世界，来到这块地方，就是为了帮助人、医治人、拯救人。但一个不容回避的问题是，熙熙世界，碌碌红尘，大家过得都这么好，究竟有谁需要，谁会在乎来自上苍的帮助、医治、拯救呢？